learnmandarinchinese.com. More information in the video description. 很有意思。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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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们的护照是黄色的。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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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今天我的衣服也是黄色的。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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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的衣服是什么颜色的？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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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不知道这是什么颜色。我不知道这是什么颜色。我不知道这是什么颜色。你结婚了吗？ 你结婚了吗？ 你结婚了吗？ 我去年离婚了，你呢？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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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明天要跟一个白富美结婚。 我明天要跟一个白富美结婚。 我明天要跟一个白富美结婚。白的意思是她的脸很白。白的意思是她的脸很白。 白的意思是他的脸很白。富的意思是他很有钱。富的意思是他很有钱。 富的意思是她很有钱。美的意思是她很漂亮。美的意思是她很漂亮。 美的意思是她很漂亮。
你跟他在哪儿认识？你跟他在哪儿认识？你跟他在哪儿认识？他是我的汉语老师。他是我的汉语老师。他是我的汉语老师。我们在学校认识。我们在学校认识。我们在学校认识。祝你结婚快乐。祝你结婚快乐。祝你结婚快乐。我有两个礼物。我有两个礼物。我有两个礼物。你可以选择一个。你可以选择一个。你可以选择一个。谢谢。谢谢。谢谢。我每天早上看新闻，你呢？我每天早上看新闻，你呢？我每天早上看新闻，你呢？我的电视坏了。我的电视坏了。我的电视坏了。我每天早上听新闻。我每天早上听新闻。我每天早上听新闻。昨天我买了一本历史书，你呢？昨天我买了一本历史书，你呢？昨天我买了一本历史书，你呢？我对历史不太有兴趣。我对历史不太有兴趣。
我对历史不太有兴趣。这就是为什么我买了一本故事书。这就是为什么我买了一本故事书。这就是为什么我买了一本故事书。读故事很有意思。读故事很有意思。读故事很有意思。我觉得读历史更有意思。我觉得读历史更有意思。我觉得读历史更有意思。再见。再见。再见。今天我不能去学校。今天我不能去学校。今天我不能去学校。我必须去医院看病。我必须去医院看病。我必须去医院看病。如果你不来学校，你需要给老师发一个电子邮件。如果你不来学校，你需要给老师发一个电子邮件。如果你不来学校，你需要给老师发一个电子邮件。我当然想给老师发一个电子邮件。我当然想给老师发一个电子邮件。我当然想给老师发一个电子邮件。如果你的身体这么不好，你应该坐出租车去医院。如果你的身体这么不好，你应该坐出租车去医院。如果你的身体这么不好，你应该坐出租车去医院。你知道河马是什么吗？你知道河马是什么吗？你知道河马是什么吗？
知道，他们吃河边的草。知道，他们吃河边的草。知道，他们吃河边的草。我不太喜欢动物。我不太喜欢动物。我不太喜欢动物。我住在城市里。我住在城市里。我住在城市里。在城市里只有猫、狗和猪。在城市里只有猫、狗和猪。在城市里只有猫、狗和猪。城市里有猪吗？城市里有猪吗？城市里有猪吗？对，在超市里可以买猪肉。对，在超市里可以买猪肉。对，在超市里可以买猪肉。你太逗了。你太逗了。你太逗了。你记得我吗？你记得我吗？你记得我吗？我不记得你。我不记得你。我不记得你。你认识他吗？你认识他吗？你认识他吗？我几乎不认识他。我几乎不认识他。我几乎不认识他。除了他，这里的人我都认识。除了他，这里的人我都认识。除了他，这里的人我都认识。
除了你，我还认识他。除了你，我还认识他。除了你，我还认识他。为什么你想学中文？为什么你想学中文？为什么你想学中文？为了找到工作，我想学中文。为了找到工作，我想学中文。为了找到工作，我想学中文。为了找工作，我想学中文。为了找工作，我想学中文。为了找工作，我想学中文。你有没有学汉语的好办法？你有没有学汉语的好办法？你有没有学汉语的好办法？